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辛爸，我正在参与西瓜视频联合字节公益开展的爱他行动季公益活动。我倡导保护动物，拒绝虐待。这个冬天，和我一起。行，来，吵死了。Oh no！ 哎，烦死了你！给我出去，走！别叫，别架个道理哈！让你吵。确定这是我的鼻鼾声？不会吧？哎呀，好了，大家相互包容一下嘛，好不好？以后我也不嫌弃你的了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对不起嘛，刚刚，来哈，哎，但是你是怎么出来的？最近西瓜视频联合字节跳动公益开展了爱他行动季的公益活动，而我也很高兴成为了爱他行动官。上面的段子也是为了呼吁大家善待动物，其实不管是自己的宠物还是其他小动物，我们应该多一份善意，多一份包容。点击视频简介下方的公益，做善待动物的倡行者，为小动物送去温暖冬天，与我共同行动。这里开了一个洞。国庆没在里面了，国庆在睡觉。老钟自己钻进去，你给我出来！我要拍戏了，粽子，出来！还要打，出来！粽子，疯了你，搞毛啊！